猫猫小猫张哲云姑姑大眼，惹人怜爱，但中国有四主为了让自己的爱猫变得更可爱，不惜宰它，脸上动刀。灰色小猫戴着头套，眼睛周围红肿，还有缝线，看起来十分虚弱。中国网络上流传南京一名四主为了让猫咪变得更美，竟然砸下46000台币替爱猫动了整形手术，让许多猫奴直呼实在是太残忍。既然养了它，就不要想它扯，猫嘛，它跟人不一样。 你爱它，它就美。中国大陆医美风气从人延烧到小猫小狗，实际走访南京的宠物医院，类似的整形手术竟然真实存在。猫也可以做双眼皮啊？可以。最开始养宠物的话，他们一般都是给狗狗做。 然后会有一些特定的品种或者是参赛的。有网友认为能让宠物变美没什么不好，过去中国也有流浪猫因为眼睑内翻做了双眼皮手术，没想到从此判若两猫。做手术之后眼睛特别明显，改变特别大，眼皮一割就能改变猫生，但兽医警告，无端让宠物开刀不仅会有致命风险，满足的也只是饲主的私欲。而这只小灰猫，兽医研判应该也是因为眼睑内翻，有眼部疾病的情况下才会去选择做类似的手术。 为了改善眼睛疾病才开刀，这个说法让网友都松了一口气，也希望不要有饲主为了爱美伤害爱猫的健康。三立新闻，徐少珍报道。